guess you could say I'm totally fucked up. Hey, 大家好，今天带来的是连衣裙分享，是我新为夏天准备的小裙子们，都是我特别喜欢的，精挑万选的，一起来看看。第一个就是全部都是一期新衣开穿，一换上这种鞋颜色亮亮的，这些地方呢有好几根绳子，然后可以抽一下它，它就变得非常的有设计感，无论是去海边还是度假还是日常穿都非常的好看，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清新的。第二套裙子啊，我觉得这个连衣裙不错，然后它是一种有点小复古的感觉，就不是非常修身，但是我觉得它也是凉快的，这里肩带这儿可以调节一下长短，对我来说还挺方便的，因为有些人就喜欢穿的稍微往上一点，有些人喜欢穿稍微低一点，每个人不一样，所以它没有把它固定的卡死，就可以很灵活的调整，我觉得很好。再搭配一个这样的帽子，我觉得会更活泼一些。长短呢，对我来说也是比较合适的，因为它这个肩带可以调整，所以证明了长短是可以调整的。那就换下一套吧，下一套也是我等待了很久的衣服，然后这个也是一种欧洲法式的那种小感觉，我们换上吧。它这边的腰身提到了这里，就显得你下面的腿很长，比例特别好。换双鞋吧。可以用这种小夹子，小夹子别在耳后，然后可以把它这边的头发容易掉的夹到后面，然后也可以落到耳环，这就是一个点睛之笔。包包呢，可以背一个我几年前的小帆布包。当然也可以直接再加一个外套，外套一加就非常的利落和帅气。好了，今天就是我浅分享我的三套新买的小裙子，之后还有更多的合集，你们喜欢一定要多点赞、多关注，还有多收藏。那就这样啦，祝大家都美美哒。